20年，我见证东莞交通网络发展加速度，城市发展空间全面延伸。这10年，我见证了东莞的生态巨变。如今的东莞，天更蓝，水更清，城更美。我相信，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。60年，我见证蜥蜴滩头变成滨海生态宜居机会形成。为东莞高质量发展提供新引擎。这10年，我见证东莞科创成果不断涌现，松山湖科学城全面起航，吸引全球目光。10年，我见证了广阔出口，便捷高效，东莞制造开启全球化新篇章。我见证城市中心建设如火如荼开展，东莞 CBD 加速崛起，我与东莞一起向未来。